电商大小事带你了解最新电商事，跟你分享9月23号到9月29号的3则电商大事。第一 ，Anymind Group 推出虚拟主播做直播电商。Anymind Group 推出 AI 直播电商平台 AnyLive， 支援多语言直播，现在是东南亚比较多，帮助合作品牌降低成本、提高收益，方便品牌可以在各平台之间进行直播。将有可能再次洗牌现在的直播圈。第二，统一超携手 Meta 打造交货变结账系统。7-Eleven 跟 Meta 合作推出结账系统，消费者在 Facebook 商家浏览完商品以后，能够透过 Messenger 来完成交易。这个功能如果做好，是有机会来跟虾皮一决高下的，因为他自己有那个取货通路。第三，吴康仁签约大陆经纪公司，吴康仁签约中国经纪公司艺兴娱乐，因为他之前就有抨击过台剧的演出题材受限，那如今转进中国，就引起很多台湾观众的不满，所以还是低调点比较好。而且那个中国国庆他有发表什么什么祖国什么的，现在要被贴标签了。记得关注加爱心，我是电商 Tony 陈，你以后做电商会用到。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影片，我这个节目会跟你分享上周在电商领域发生什么有趣的新闻，那我会挑出3个我觉得重要的，并且跟你分享我对这些新闻的看法，让你轻松掌握电商脉动。这一集我们讲的是9月9号到9月15号所发生的电商新闻。来，第一个新闻，Anymind Group 推出虚拟主播做直播电商，也是直播，反正就是机器在跑，那你就在后台准备收单，跟回一些人家真的问不在你脚本之内的问题。那简单的问题也是用 AI 去回答它，这样，所以你同一个问题问2次，你获得的答案语气可能会不一样，就很拟真了。好，来我们来念一下这个新闻标题，这是新加坡公司 Anymind Group 推 AnyLive 以虚拟主播做多语言直播电商。就这样，矿泉水的品牌跟那个日本保养品品牌都有导入这个服务了，那降低了90%的直播成本。其实直播超麻烦的，我以前有帮客户弄过，超级麻烦。你要搭摄影棚，你要搞那个多镜头，那一只手机打一个平台，然后你还要主播，然后你还要脚本，不然的话人进来看你很干，他马上就滑走，要一直弄，然后还要搞笑集气憋大招1、2、3上连接，这样真的是很累啊，非常消耗的一件事情。你做2个小时的节目，你现场工作人员起码5、6个，我跟你讲，然后那个带状不能断，然后主播很累，很消耗。简单讲一下这个新闻，Anymind Group 推出 AI 直播电商平台 AnyLive， 在测试专案中，让合作的品牌收益明显提升。成功增加了每个月直播时长，并且降低了90%的成本。目前这个系统资源包含英文、简体中文、印尼、泰语、马来语、越南语跟他加祿语。这个他加祿语好像是菲律宾的那个官方语言，所以它就是瞄准东南亚它就在新加坡嘛。地理位置上新加坡就是东南亚之王就东南亚之王，就是这个地位。那个我们台湾就是东北亚之王，就是你要对日本、对韩国、对中国的话，台湾是一个跳板那如果你要对东南亚的话，那是新加坡才是跳板，还不是马来西亚是新加坡那能够支持串接各家社群平台，实现品牌同时在多个平台进行直播平台很多我就不念了反正你听过的，它应该都有资源这样。我是这样看这个新闻就不意外我们之前就讲说，虚拟主播这件事情就是商业上的势在必行，大家都在抢这个蛋糕尤其是现在大陆小杨哥塌房这个事情爆出来那个冠军中箭落马，你现在是人人有机会，你知道，所以各个品牌一定会考虑弄一个自己的虚拟主播。国泰银行就有我们的国泰银行就有，还弄了2个，一男一女，男的超帅，女的超正，这样。为什么？因为虚拟主播不会外遇他不会塌房对不对？然后那个出什么问题的话，就是让虚拟主播去扛那个责任这样你在缴是行销罚金而已，不会有什么后续的影响。然后我们台湾不是很多那种8+9类型的主播应该会受到影响为什么？就机器人大军大举进攻男的帅，女的美。现在只是不会讲台语而已等到那个台语训练出来
OpenAI 的最近的新的模型，它是听得懂台语的，可是它的台语很奇怪，就不是我们台湾的台语是好像潮州那边的台语这样。所以你接入这个语言模型，那以后它就会讲台语了就这样。那品牌商就可以就24小时一直虚拟主播，然后品牌商收到订单出货这样子成本上就非常的低那又能够卖得比那些889便宜。变成说以后啦，做一个那个虚拟主播，就是品牌做电商的其中一步基础建设，反正你就做起来就对了。然后过去2年每天都直播24小时不会停的就这样那就它会变成一个基础建设。好，来第2个新闻统一超携手 Meta 打造交货便结账系统就那个 Seven。好，来这新闻标题叫统一超携手 Meta 打造交货便结账系统，与团购系统商推出新店取模式简单讲一下这新闻就 Seven 与 Meta 合作，那消费者在 Facebook 商家浏览产品的时候，可以直接点那个商家的 Messenger， 然后按照这个 Chatbot 聊天机器人的指引，那就选到那个 Seven 门市寄送的资讯，那这样就可以完成交易这个没有金流金流还没有串上去它就是货到付款。我是这样看这个新闻这我觉得还可以啦因为那个 Meta 商家真的蛮难用的那我比较看重的反而是它后段所接的 Seven 交货便与非那个 Messenger 专属的后台。刚才我去看了一下 Seven 的卖货便后台，那它已经有把这个功能做出来了。它的那个图上写的是 FB 接收讯息设定，你看 FB 改名多失败，大家现在还是叫它 FB， 也不是叫它 Meta。好，那讯息设定，然后旁边还有个什么开团小帮手按钮那它的讯息是写说预接收卖货便透过 Facebook 传送讯息，请点选 Send to Messenger 键进行设定，设定完成后即可接收货便通过 Facebook 传的讯息那如果要开启社群卖场，请前往社群销售管道继续设定。我在录影片的当下还没有看到可以，就是那个按钮点了没反应还没有看到可以串接的地方，可能还在内侧但这个功能会让我想到很多那个玩具啊、公仔啊、小物啊、钓鱼啊那都是透过 FB 的社团在开团或是进行贩售，那边加一嘛，底下不是都加一好，那像我随便找了一个社团的图这社团的 po 文截图标题是冰冻 A 玩具仓库公仔精品盒玩盲盒一番赏 PVC 模型什么什么没的，然后就一个很露的18禁的那个玩偶底下就一堆人在那边 A+1他要 A 这种型号的加1就这样那开团的人再一个一个慢慢登记现行做法是这样当然有很多加1机器人帮你整理订单现行的做法是这样那如果说这个可以直接就串到那个交货便的话就可以简化消费的流程。那假设 Seven 接下来这样搞的话的确就会跟那个虾皮做出区隔了。因为虾皮它就是活在自己虾皮 App 里面可以种菜，可以给他们收金蛋什么的但是大家在用还是 Facebook 跟那个 IG 那既然 FB 能串了，IG 应该过一阵子也会开放，也会开始能串。好，那这样的话，老人都在用 FB 那年轻人都在用 IG， 这个交易的媒介就直接接上去了好，来第3个新闻，艺人吴慷仁签约大陆娱乐公司，娱乐圈的事情一样，娱乐圈流量就是大流量在哪里，我们就是要稍微关注一下。吴慷仁传破天荒签经纪约，还是大陆娱乐公司导演说他一直想过去。妈的，你看墙倒众人推，导演讲这话干嘛？简单讲一下这新闻吴慷仁那前任约中国经纪公司一星娱乐，然后导演汪怡兴表示他早就有意在中国发展。那我是这样看这个新闻这个瓜真的蛮大的我们台湾的金马影帝今年跟那个中国签约我录这支影片的时候，他的微博也祝福了中国国庆快乐那这个我们其实都可以理解人民币又香又甜那中国的市场更大，钱更多，而且他是演员嘛，他早就抱怨过台湾的题材很受限那中国的话小众不小所以他可以去挑战更多的剧本OK 啦。
那就不要做出什么白目的事情就学五月天、学周杰伦都不要讲话那大家都假装没看到那你看这个新闻，多数网友不太能够接受吴慷仁若真的跟中国的经纪公司合作，理由会是想要拓宽演出的题材。网友是不买单的为什么？因为中国有政审政治审核他是想说我可以尝试更多元的剧本。网友是认为那边就是赚钱比较多，你就去了那大概就是这样。你怎么说在台湾演戏会受限到题材没有错因为台湾的电影大概都要拿文化部的补助才有办法拍，那文化部的补助评审又是一堆搞艺术不食人间烟火的那就变成就是那种小情小爱艺术成分居高那个票房就很奇怪这样那中国大陆就还好就你要拍战争你都去吧，古装修仙不是很多吗？可是他们都有一个枷锁啦，笼罩就是政审需要审查，那网友当然就爆炸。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9月23号到9月29号3件电商大事。第一 ，Anymind Group 推出虚拟主播做直播电商。第二，统一超携手 Meta 打造交货变结账系统。第三，吴慷仁签约大陆经纪公司。讲八卦，虚拟主播技术我会看现在这个新加坡公司应该是中国的数字人技术套壳这样那甚至那个新加坡公司就是中国人开的好，虚拟主播技术在中国大陆已经堪称成熟了我们在这边叫虚拟主播，他们叫数字人叫数字人，并且它可以互动。就是你直播的时候，观众在线，它不是一段影片录好这边循环播放是观众在留言区问问题 ，AI 抓到以后，它真的会 AI 的文稿之后念出来回他，它不是 key 字回他，它是主播念出来回答给他，所以是真的有互动的，而且是即时的那让观众仿佛就是看一个真人的直播，那是因为我们还算业内我们那边看就干数字人。我相信这个给一些上了年纪的也不用多老，40岁、50岁的人看，他们都看不出来真的。当然现在的数字人技术看久还是会看出来那因为他手势就那几个就很固定他的机位就只能这样就像我这样然后那个手挥的就几个版本而已，不像我们讲到就1、2、3，然后还会揉眼睛眼镜摘下来，然后怎么讲干话，这目前 AI 都没有，就反正就看一本正经就对了，然后那个笑容也还好，全程这样子假笑商业假笑。不过我说这个要对付中老年人已经足够了，那这个僵硬的问题也不难解决很快会获得改善。我看知乎已经有公司在这边做出突破了为什么？因为观众也想要看擦边对不对？比方说主播在介绍产品的时候弯个腰，不小心露个乳沟什么的那个直播间人数都飙升那另外它也可以直接建模，就直接建模不是说生一个完全虚拟的数字人你也可以去开发生产你自己的数字人，你自己版本的数字人就是要去一个像摄影棚的地方站好做动作它都有 SOP， 很快1个小时做出你自己版本的数字人，以后就是文稿给他念然后喂食给他什么文稿什么主题 ，AI 自己就会自己跑文稿自己念就这样那你也可以把一些不能做的违禁的字词或动作预先录进去那这样的话，数字人也不会犯那些错误这个东西这整套技术对于跨境电商来说，我个人认为是很优秀的解法。为什么？主要体现在成本降低，而且降低的幅度很大做直播成本就太大了，你要养制作团队要干嘛？然后一天直播的时数也不长因为你长大家都很疲惫，而且都在晚上工作，那个都有薪资的问题数字有没差，他吃电而已成本超级之低，然后语言绝对到地你就串 AI 的模型24小时一直播放，成本急剧降低，还可以做矩阵我看中国都这样，就10几台电脑100多台手机。然后每个手机都是一个数字人，形象都不一样其实都在卖差不多的东西，一直讲24小时讲。他的玩法是什么？他不是说怎么会有人愿意听这个听24小时，不是这样，他就是直播间的人这样来来去去，所以总是有新的人。那新的人你在听，你就觉得触鼻，你就听个3分钟5分钟，不喜欢你就把它划掉，没关系，反正有新的人进来。所以他就一个产品，他就可以这样子老老实实的变各种花招，然后去重复介绍24小时有人问他要跟他互动就这样。我在中国看的案例更夸张，他们数字人主播24小时在直播卖东西嘛，对不对？
卖什么？给你猜，你猜看。我他妈卖房子房子的介绍就是房屋中介哦，代销直接卖房子，用数字人在卖哦，酷吧？这个房子的资料预先录入，然后就一直介绍。我看在线人数也不高，什么13人、27人、35人，然后就这样。可是这是房子对面讲做楼盘什么碧桂园的哪个小区怎样观众问问题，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装脚那问说附近有什么商店有没有那个驿站、快递驿站，就他们取货点那个美女主播她嘴巴不会停，讲好，然后就顺畅的就略微停顿以后，顺畅的就开始介绍起附近有的商店就这很夸张因为主播很正嘛就那个形象你反正就数字美女主播就对了还有观众留言问主播约吗？就这样开始聊起来，很好笑。所以我说嘛，就是上了年纪的他会乍看他会认不出来那可是房子只要卖出一套那个很不得了那这边又开了另一种商业模式的副本，叫 CPL 名单获取成本每个名单的获取成本就像你在电商里面你是订单获取成本订单或是你让他做动作，所以叫什么 CPA 啦好，那 CPL 本身就是另一个庞大的商业模式市场它不是要转换订单，它不是要卖出成交的订单转换，它要的转换是什么？名单，然后再让公司的业务去接洽这个我看到我都想要在台湾试试看有一些吃名单的公司企业就是名单怎样的生意是要吃名单，不是吃订单，就是要谈的。它可能规格不一样，报价就不一样这种东西要有中介在卡在中间谈的那个就是吃名单的企业像中介刚刚讲案例，医美诊所讨论疗程对不对？健身教练他卖你教练课客制化的他跟你瞧报价瑜伽老师他卖你什么？可能有商品当然不是重点嘛，他就是卖你课程可能是实体的1对1、1对多，它也可能是线上的时间到了大家一起直播做瑜伽好，这都好，它就不是电商的订单转换，就是卖掉之后拿到实体商品，它是一个虚拟产品这就是 CPL 的领域。我刚刚提到的这些行业就可以解放出来了像我们系统商也是我们也是要名单业务去接洽去解题这是一个非常新的赛道，直播电商，然后来做 CPL 的商业模式市场。静观其变像这个我就认为这个不会雷声大雨点小这个未来一定是就会有一席之地，就是大家就会有公司就固定养自己的直播数字人，然后不停的这样。好来，那第二个八卦Meta 的商家地位其实很高。我不是说在 Meta 上做生意的人，我是说 Meta 他怎么看待商家这个功能 Marketplace其实它的地位非常的高。为什么？你看你手机版的 FB 你把你 FB 打开，它居然是放在这个下面选单的中间部分对不对？中间部分就有一个市场叫 Marketplace 那这个功能从2019开始就出现在那个位置没什么人鸟它Meta 之前在虚拟货币大热的时候，也有推出过自己的虚拟货币叫 Libra 那英文的天秤座星座那个Libra 那时候的呼声就是说全球的金流在 Facebook 上都把它改做 Libra 用 Libra 来做交易，顺便推广 Meta 的 Marketplace就是你在上面不管你各国货币，你都是先转成 Libra， 然后交易完了之后，对方在获得一定的 Libra 选择出境后 ，FB 再换他该国货币的钱给他，什么有没的那时候雄心壮志雷声大雷声超他妈大那时候我们电商圈大概都在研究这东西那后来是确定是雨点小那很麻烦流量都在 FB 上2019、20的时候呢 ，Facebook 跟 Instagram 的流量还是很大嘛，到现在也是大。然后他就说他要做 Marketplace， 他就说他要做 Libra， 你不去研究吗？在台湾的 Marketplace 目前用起来感觉如何就诈骗的温床，对不对？什么 Apple AirPod Pro 的耳机说什么好事多清仓只要2999，你想要你就敲它这种广告你应该都看过就诈骗广告。那现在又有新闻又说什么这个
Libra 就推的没人鸟它哦，现在 Meta 又要推新的虚拟货币叫 Zuckbucks 哦，朱克币 Zuck ZUCK 啊，不就那个创办的名字 Zuckerberg， 我觉得鸟了哦，反正 Meta 它就是怎样，它之前就是豪赌元宇宙，对不对？然后还为了这件事情把 Facebook 名字改成 Meta， 好，到今天没有人鸟它，好，也没看到什么成绩。最新最惊艳的产品就是那个跟雷朋眼镜合作的那个虚拟现实眼镜哦 ，AR、VR 哦，那目前都还没有看到在电商领域有什么落地的，因为太新了哦。一样啦哈，静观其变哦。Meta 这边，反正呢，真的出现呢会动摇台湾电商市场的现象啊，我会拍影片讲。现在的电商平台之间竞争激烈，除了你熟知的虾皮、PC 和 Momo 以外，外国的电商平台也对台湾虎视眈眈，除了酷鹏大军来袭，还有旭印、抖音小黄车、全球速卖通、Temu， 他们都在偷偷伸出触手，要来抢台湾市场。而对于我们这些品牌商来说，最可怕的是，现在这些巨头在神仙打架，你只要被插到一点非死即伤啊！所以我建议你啊，快点跑啊！再晚一点，你可能都被逼着参加斗价钱的战场，想逃都没有办法逃。只有盖好自己的品牌官网，培养自己的忠实会员，才能够创出高的毛利这才是避免伤亡的最好方法。如果你现在正在找一个实力坚强的电商系统来帮你架设品牌官网，我推荐你 Cyberbiz。我们除了官网仓储跨境 POS 能一次搞定以外，现在还能够发动电子票券啊，或是30分钟机车快速到货，让消费者更难抗拒你的行销活动。这也是为什么那么多大品牌都喜欢配合我们 Cyberbiz 电商系统的原因。如果你想了解更多，那你就填写资讯栏的连结。那填完资料以后，我的同事会跟你联系，电商相关的问题应该都回答得出来，因为我们经验蛮丰富的。最后记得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继续分享更多电商资讯给你。我是电商通灵城，我们下集影片再见。